美版的手机在国内到底能不能保修？看完这个视频，今天告诉你答案。这台机器啊，就是我上个视频说的全新未激活的机器，然后呢，激活之后命人无法用。然后呢，我说这种机器啊，华强北市场这边档口呢，未激活机是不管的。然后我说这话呢，很多人说我这个装可怜，肯定那个有办法。然后呢，在网上哭这个装可怜，这个说自己亏钱嘛。这个机器现在还在我手里面呢，我现在呢就准备去这个深圳这边的直营店，我就看一看，就这种美版的到底能不能保修。如果说能保修，那皆大欢喜；如果说不保修，反正就自己留着自己用啊。走，现在我就来到这边这个官方的这个直营店哈，深圳这边这个益田假日广场，这里面有这个苹果的直营店。然后现在我去看一看这个机器该怎么办。在这里拍视频呢，让人给撵出来了，不让拍摄，所以呢我就搁门口拍一下，里面的就是一笔带过。然后这边呢是先给我刷了个机器试一试，然后结果还是不行。刚从这个售后出来哈，现在呢是给我两种方案哈，像这种方案呢是随机性的两种可能。第一，这个可以确定的一点啊，这个美版呢在这边是可以保修的哈，这个是简直颠覆了我的认知啊，我之前一直以为美版的是不可以保修的，这卖了五年机器白卖的，居然是可以保修的。然后这是第一点。然后第二点呢，是它这个机器呢两种，第一种呢就是换一台这种官换的国行出来，如果是这样的话，这台机器都知道这个美版跟国行的差价啊，不但不亏钱，反而还赚。然后第二呢，就是他给修，现在呢是已经提供了这我们这边这个收货的方式地址，然后呢他这边要返厂，就返应该是返郑州那边去，然后呢要么就是给修，要么就是给换，但这两种情况不一定是哪种，所以呢看情况嘛，反正这种结果已经很好了。